你知道这棵大树的故事吗？嗯，这是山里的传说，只要有情的男女在这棵大树上留下印记，天地为证，大树为媒，他们两个的爱情就能至死不渝。就算不能够白头到老，我华固子愿在此留下印记，证明此时此刻我对安幼鱼的真心诚意。丫头，什么时候我变成了山上的传说了？大树伯伯，委屈你下喽。你这是何苦呢？哎，看在你爹娘的份上，如果克子能让你快活些，你就克吧。谢谢你啊。为什么呢？既然在此地刻了字，也立了誓，为什么不能白头到老呢？该你了。我在想啊，如果天地有灵，大树有灵，是不会吝啬小气，不让有情人白头到老的。也许是他们忙得不可开交吧。希望这四个字能够随时提醒他们。娘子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
我先回房去了。哎，娘子，娘子！哎呦，别娘子娘子的啦！亏你还是个深明理义的读书人呐，难道你就看不出这所有的心思吗？虽然啊，你跟我家姐姐已经拜过天地了，可是你并没有拜过高堂啊。还有啊，你们也没有行过正式的成婚礼，这样啊，太委屈我家姐姐了。啊，对对对对，应该的应该的。哎呦，安公子别看了，赶快随我去沐浴更衣，静候良辰吉时的到来吧。啊啊，应该的应该的。请。娘子娘子，然后啊，应该的应该的。回到屋里啊，还把喜袍给穿反了，傻愣愣的站在那里。开心过头了，开心过头了。整个一个书呆子。只要幼鱼开心就好了。姐姐你也应该开心啊。哎，姐姐，要不我先出去，等张伯和伯母回来啊，你们就可以拜堂了，好不好？哦，姐姐当新娘子喽。姐姐，你还是先回屋里吧。一点消息都没有吗？我看张伯和伯母可能是在路上耽搁了。我看他们是后悔了吧。不会吧。你也真是的，你明明知道今天是我大喜之日，还吹这种悲伤的曲子，存心跟我过不去啊。还好你还来得及参加我的婚礼，因为我爹娘还没有回来。花姑子，难道你真的这么忍心让你的爹娘为你担惊受怕吗？你真的就执意要完成这场婚礼吗？我相信，我相信我爹娘会谅解的。花姑子，你为什么要苦苦地折磨你自己呢？你完成了这场婚礼又能如何呢？到了明天，安幼雨对你的所有记忆都会彻底地消失，你跟他注定是没有未来，跟他注定是没有结果的。这些我都知道，也许你无法理解这种感觉。就算与安公子相处仅仅一天，也足够我一辈子细细的回味。